进入到二台新闻现场，今天的午餐会呢，持续要带您来关心国际的疫情，尤其是新冠变种病毒 Omicron 被认为是到现在为止突变最多的变异株，而且它和之前流行的病毒株啊差异都是非常的大。那么 Omicron 变异株的疫情呢，最早是起源于南非。资料显示说，其实这个病毒株入侵各个国家之后，这些国家的住院人数都出现了急剧上升的现象。那我们今天就要连线到马来西亚来了解到当地的现况。我们把时间交给永耀，永耀午安。一听午安，全球的观众大家午安，这里是马来西亚槟城。马来西亚出现第二宗 Omicron 变种病毒的确诊病例，另外啊还有18宗疑似 Omicron 的变种病例，目前还在检测确定当中。那为了严防这个变种病毒在本土扩散，卫生部长也宣布今年也是禁止举办大型的圣诞跨年活动。至于啊民众参加小型聚会时应该做好哪些防范措施呢？病毒学家徐慧仪博士将在接下来的新闻里为我们解答。2021年11月底，南非发现了新的新冠肺炎变种病毒株 Omicron， 随后迅速在全球77个国家传出病例。目前，科学家已经证实 Omicron 的传播力比 Delta 病毒的传播力更高，但感染的症状更趋向于流感，也不会出现失去味觉和嗅觉这两种典型的新冠肺炎病症。因为病毒它主要的就是要和它的宿主共存，它如果它杀死它的宿主，它就没有办法复制嘛。所以它为了不断的复制，它就要变得比较温和，接着以后会有 Omicron 1,2,3,4,5 我们也不知道，它会在演变，它可以逃脱免疫，我们接种疫苗的这个抗体呢可能就没有办法去除掉这个病毒咯，所以就表示呢可能往后我们就需要接种不一样病毒株的疫苗。Omicron 病毒在非洲和欧洲出现多宗病例，但在亚洲似乎病例更少。对此，徐慧仪博士表示，相对于防疫宽松的欧洲国家，亚洲国家普遍强制戴口罩，减少防疫破口，病例也就比欧洲来得少。欧洲的国家你可以看到他们已经是防疫解松了嘛，所以他们可以去外面用餐，他们也可以不必强制的戴口罩。所以其实已经有研究发现呢，强制戴口罩的国家它的这个病毒的个感染力呢其实是低过没有强制性戴口罩的国家，所以因为只要口罩你没有戴，它就是一个防疫的缺口，所以我们最主要的就先把这个破口缝起来，先盖起来，如何盖起来就是戴口罩。在 Omicron 病毒出现后，马来西亚政府也宣布限制非洲七国的人入境，避免疫情反弹。而人们在经历了两年的封锁后，已经迫不及待想要恢复疫情前的自由生活。徐慧仪博士提醒民众，虽然病毒的特征已经逐渐减弱，但人们还是必须严格遵守防疫准则，不能松懈。如果你是跟朋友聚会啊，我是说聚会你可以，因为你聚会你是戴口罩的嘛。我们要吃东西的时候，我们就不讲话。我们就在一个地方静静的吃，吃完了戴上口罩的时候再讲话。口罩其实是最好的防范，再加上你勤洗手，这两个只要你记着，它是可以保护你不被病毒感染，也不会去传染别人。徐慧仪博士也建议民众在聚会前可以进行自我检测，并确保自己正确采集样本，检测结果呈阴性才出席聚会，这样就可以保护大家的安全。虽然科学家已经预见新冠病毒未来将演变成流行性感冒与人类共存，但在那之前，我们还是必须乖乖做好防护，保护好自己和家人，相信这场战役很快就能看到尽头。大爱新闻余韶莲、李佳音，马来西亚报。